较早念歌是为生活，即马念歌是为文化。台湾珍贵的传统艺术念歌，真正念出台湾去到马来西亚路，受到热烈的欢迎。台湾的米米仔笑念歌团和在地布袋戏团，伫咧槟城五戏节搁再合作，展现着不同款的文化结合。带我向前，甲问一个分明啊！精彩的说唱艺术，甲观众带入去牡丹亭悠远的情景。台湾美俏念歌团甲马来西亚普隆布袋戏小玉龙掌中颁奖台，互观众体验传统艺术的跨界新风貌。第二届的槟城偶戏节，除了传统的偶戏表演，也让当地的民众领略台湾念歌的魅力。观众坐甲甜甜甜，实在有去惊到啦，想袂到讲离台湾3250公里以外的所在。要有遮尔啊侪人对着台湾的念歌有兴趣。The Puppet Festival is a very good idea because it brings many troops from different parts of Malaysia as well as Indonesia and Taiwan together, so that they can perform together with each other as well as to perform for each other. 这是台湾社区念歌班的学员头一届出国，甲周成过台湾搬进舞台。这段故事呼应华人落南洋的主题，也是念歌国宝杨秀卿全场好戏。我头一届出来，就是爱最认真，爱争取这个公园转去。毋过跨国合作挑战袂少，无论念歌还是布袋戏，拢惯是话戏，也就是爱对观众的反应随做表演。抗拒讲有剧本，因为细汉开始就是安话跨国合作嘛，大家的这个默契还没有建立起来啊，所以讲有一个比较完整的剧本当较保险一寡。念歌伫台湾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演过是一般人的娱乐，所以因为戒严甲国语运动渐渐失传。即马美俏念歌团团长观察，严格定义的念歌表演者较无10人。拜杨秀卿做老师的伊，讲到遮侪年传承念歌的动力。伊对着念歌安尼一世人的安尼付出的传承，伊遐侪岁伊搁咧继续做阮是有啥物理由讲我无爱我做这个片面即摆都无人看。无迄个代志。无论是念歌还是布袋戏，这阵艺术一直用上真诚的演出，甲传统搬起哩舞台，搁一直创新，都是因为这个做戏的热情，互私民艺术会当跨越国界，走入更较侪观众的心内。记者采访报道。